政见广播，少年时空。少年朋友你好，我是纯子姐姐。在今天的节目中，我想和少年朋友说说誓言这个话题。因为在当今的中国大陆，只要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公民，在进入小学的时候，不管愿意还是不愿意，都会被学校强制加入所谓的少年先锋队，并在血旗下发毒誓，要成为共产邪恶主义的接班人。所以啊，了解誓言背后所蕴含的天机，以及它对发誓人的约束力，可以说对我们生活在中国大陆的每一个人都十分重要。少年朋友，你知道吗？在中共恶党建政以前，我们的祖先其实都把发誓看作是非常庄严神圣的事情，因为他们知道发了誓就要去遵守，如果违背誓约的承诺和契约，有关为誓应受惩戒的承诺就要被兑现。所以古人对誓的约束是非常惧怕的，绝不轻易发誓，而一旦发誓就会去履行承诺。所以那时夫妻成婚时，夫妻双方会虔诚地叩拜天地，誓约夫妻之间不离不弃和永结同心。朋友义结金兰时，他们会设案焚香跪地发誓，誓约相互间有难同当，有福共享。就是宗族和邻里间有什么事情，也会开祠堂来起誓约定，以确保事情的顺利。但是也有一些人因为自己的私心和贪欲，抱着侥幸的心理去违背自己所发的誓，从而兑现了誓约中所约定的惩罚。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听万来讲的小故事。违背誓言，乱箭穿心。在春秋战国时期，孙膑和庞涓都是鬼谷子的徒弟。他们师兄弟学成不久，庞涓就被魏国国君看中招用了。在前往魏国任职前，庞涓和孙膑一起焚香对天立誓。庞涓说，我若功成名就，一定派人来接你，共享荣华富贵。如果违背此誓言，就让我将来乱箭穿心而死。庞涓下山后，因累立战功，被魏惠王封为了大将。可是功成名就的庞涓，这时却不想去接孙膑下山了。他不想让别人知道孙膑的才学比他还强。谁知道魏惠王还是从别人那儿听说了孙膑的才名。在得知庞涓和孙膑是师兄弟后，就命令庞涓去把孙膑接来魏国。庞涓为此十分的嫉恨，一心想害死孙膑，就诬告孙膑通敌谋反，使孙膑遭受了膑刑和秦刑。齐国使臣在出使魏国时知道了这件事情，就把孙膑救到了齐国。孙膑到了齐国后，被齐国拜为军师，就让他辅佐大将田忌。在一次齐国与魏国的交战中，庞涓被乱箭射死在一棵大树之下，应了自己曾经发的誓。再来听一个小故事，隐瞒绝招，应誓而亡。隋唐演义在我们中国可说是家喻户晓的一本书，书中记载着这样一段故事。秦琼和表弟罗成十分要好，罗成善于使用罗家枪，而秦琼善于使用秦家剪，两兄弟经常在一起切磋武艺。为了进一步提高自己的功夫，他们决定将各自的武艺互交给对方，并同时发誓绝不藏私隐瞒。
当时秦琼发誓说，我如果对表弟有半点隐瞒，将来就让我吐血而死。罗成听后接着发誓说，如果我有半点隐瞒表哥，以后一定会死于乱箭穿身。然而谁也没有想到，感情深厚的他们却在教授武艺的过程中不约而同地互相隐瞒自己武艺中的绝招，结果两人最终一个吐血而亡，一个死于乱箭穿身，都应验了自己的誓言。少年朋友，你可静心想过，这些违背誓言的故事为什么会口耳相传，一直流传到现在？仅仅是因为故事精彩吗？其实啊，这些故事不但在警醒着我们举头三尺有神灵，也在告诉我们做人一定要诚实守信。然而在我们当今的中国大陆，因为受党文化和无神论的教育，人们不仅忘记了誓言的约束力，还在中共邪党的欺骗和威胁下，轻易地发下了为中共邪恶主义奋斗终身的毒誓，把自己的生命和未来与中共邪灵捆绑在了一起，甚至有的为了权势或眼前的利益，还紧随中共邪党干尽了坏事，最终不但自己遭受了灭顶之灾，还给家庭和亲人带来了无尽的灾难和痛苦。下面这个故事就是真实的写照。一个年轻公安局长的悲哀。年仅40岁的任长霞是河南省登封市公安局局长。自中共邪党在中国大陆开始对修炼真善忍的法轮功学员进行残酷迫害以来，他为了个人私利和权欲，不仅发誓坚决与中共邪党保持一致，与法轮功斗争到底，甚至违背道德良心，在他的辖区内不遗余力地非法抓捕和关押了许多无辜的法轮功学员。2004年4月14日，任长霞乘坐丰田轿车，在从郑州返回登封的郑绍高速公路上，与同方向行驶的一辆大货车发生了追尾碰撞事故。当时车内其他人包括司机都安然无恙，只有坐在车上最安全位置的他被当场撞死，而且死后三天眼睛都没有闭上，可说是死不瞑目。当地很多老百姓都讲是有人在找他讨命，而且在他们公安局内部，不少警察也在私底下悄悄议论，说他是因为卖力迫害法轮功遭了报应，甚至就连他的妹妹在这件事情过后也都跟别人感叹说，过去我不信法轮功说的善有善报恶有恶报，现在我真的相信了。任长霞死后，鉴于他对中共邪党的忠诚，公安部追认他为一级英雄和人民好卫士，中央电视台甚至还把他短暂的一生经过吹捧和美化伪造制作成了21集电视连续剧，让他能在死后仍然继续为中共邪党站台。任长霞的丈夫魏春晓为了名利，不但没有从任长霞的死亡中吸取血的教训，还支持默许中共邪党宣传机构，让已经成为牺牲品的任长霞继续为邪党宣传。结果于2008年10月29日，在任长霞离奇车祸死亡的4年后，也突发脑溢血死亡，此时也只有45岁。就这样发誓要为中共邪党奋斗终身的任长霞，在短短几年间就家破人亡了，仅孤零零地留下了尚未成年的孩子一人。可想而知，发毒誓的下场多么的可怕。听到这儿，少年朋友，你是不是也对誓言巨大的约束力感到震惊？是不是也为自己在无知中曾经举着拳头对着中共邪党的血旗发过誓言而感到害怕和后悔？亡羊补牢，为时不晚。少年朋友，纯子姐姐在这里告诉你一个天机，不管是谁，只要立即与中共邪党划清界限，自愿退出中共邪党的一切党团队组织，
并记住法轮大法好、真善人好这九字吉言，就能废除为共产邪恶主义事业奋斗终身的毒誓，就能远离天谴中共时的报应，就能平安度过劫难。到目前为止，在海外退党网站上申明自愿退出中共协党党团队组织的人数已达到3亿9000多万。亲爱的少年朋友，请你赶紧理智地行动起来，把这个天机去告诉你的家人和亲朋好友，让他们和你一起加入到退出中共协党一切组织的洪流之中来，为自己和家人的将来做出最明智的选择。节目的最后，我们一起来听一首儿歌，退了没？当团队退退退，免遭邪灵回，跟随党的雨坠，邪灵代表是党魁，莫守一少年朋友，今天的政见广播少年时空节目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